天给大家讲一工厂一款茶吧，啊，工厂一款茶。工厂一款什么茶呢？就是说这个贵州毛峰啊，啊，贵州毛峰茶啊。为了避免这个广告嫌疑呢，我们把这个袋子撕掉啊，已经装到这个茶罐里头啊，这是一个有色的这个玻璃茶罐。那么这个贵州的这个毛峰茶呀，有这么几种分类的不同方法啊，就是第一种的话呢，就是说按照这个茶的这个颜色啊，颜色来分呢，就是有分的这个，就是这个白毛呀比较多啊，就是整个的发这种墨绿带白的这个颜色比较多的啊，这种茶也相对来说比较好点。叫做白毛的这个贵州毛峰啊，还有一种呢，就是说采的比较晚，那个茶尖儿那部分的那个白毛呢就比较少，这种茶叶呢就比较颜色深啊，比较颜色深一点，但是口味比较重啊，所以说我现在手里的这款茶呢就属于这种白毛峰比较少的这种啊贵州毛峰，因为我喜欢这种比较浓烈一点。这是一种分类方法，还有一种分类方法就是有这个啊直毛峰和这个卷毛峰啊。直毛峰呢，就是这个毛峰茶呢，相对来说比较直体啊。卷毛峰呢，就是说比较弯曲啊。口感应该是，如果是同样的茶质的话呢，它是工艺不同啊，口感和汤色呢不应该有太大的差别。那么我的这种呢，属于这种。卷毛峰啊，这个茶叶呢，也不知道喝的人多不多啊。总的来讲，给我的一种感觉就是这种茶呢，有点类似于咱们的那种古树茶啊，古树茶，就是口感比较略微有点苦，也有点发涩，但是一个最大的特点就是有这个回甘啊，因为就是你这个茶喝到一定程度的话呢。喉咙眼里会发这种特别自然的一种甘甜啊，我们把这种叫做回甘啊，所以说这种有回甘的茶呢，通常啊，它的这个茶的这个味道呢，都比较有点涩，有点苦啊。这种茶的话呢，就是说去脂啊，消暑啊，消油腻啊，比较好啊。那么小资阶层呢，有可能不太习惯这种。色的口味啊，这是一个大的一个特点、啊。另外一个，从它这个茶汤的这个颜色来看的话，就是说也属于这种金黄色啊。有的人说它是绿色，其实不对啊，因为我喝的几种那种贵州毛峰的话呢，实际上他说的那个绿和我们那个真正的那个绿茶意义上的那个龙眼那种绿还是有区别的啊。所以说它是金黄色倒是。比较贴切啊，比较贴切。那么这个金黄色的话，这个特点呢有两种，一种就像我的这种啊，比较清澈透明啊，因为我刚才说了，它这个白毛比较少啊，属于后期的这个茶，所以说这种茶的特点就是毛峰茶就是比较清澈和透明。还有一种呢，就是说它那个白毛比较多啊，那是就是最出彩的那个茶尖那部分。那种茶叶的话呢，毛峰茶呢，它就会比较的浑浊啊，因为它有这个毛毛在啊，比较浑浊。但那种茶呢，据这个茶店的老板和他们专业人士介绍，会比那种茶相对要贵一些啊，要贵一些。但是我呢喜欢喝这种毛峰茶啊。那么所以说这个茶的话呢，就是正常的他们泡三泡啊，其实如果自己一个人喝呢，泡个4泡5泡也没问题。实际上是他泡几泡呀？我认为就是和你这个加的这个茶叶量与你这个总共冲过茶的这个水的这个比例有关系啊。比如说你这个固定的茶叶量，那么你这个用过的总共的水量越多啊，那么它冲泡的这个泡呢也越多。但浓度呢也会依次的这个递减，
所以我总认为说是按这个几泡几泡来说呀，其实不是个很科学，它不很科学，因为它和什么有关？它和你这个茶叶量和你整个的这个用水量有关啊，这个之间应该是成反比，就是你茶叶量固定情况下，你整个的用水量你越多是吧？那么它这个浓度就越少啊，所以说你这个泡指的是什么概念？是同样浸泡出来茶叶的浓度的这个泡数，还是说，你的这到底是加了多少茶叶兑多少水的这个几泡？所以这个几泡几泡，我觉得它就是一个很不严谨的概念啊。所以我们经常喝茶的人的话呢，实际上就是说，不太在意这个几泡和几泡，因为那个太不严谨了，是吧？所以根据我们的加的这个茶叶量的多少，根据我们这个水的这个温度的这个多少啊，根据我们的水质的不同。根据我们每次注水量的多少，这个泡它肯定会有变化呀，对吧？你怎么能固定出说一定就是三泡、四泡、五泡？甚至有的时候我这个茶叶非常好，能泡八泡，这个东西没有前提，是吧？你这个泡是什么概念？对吧？所以我还是希望就是说相对来说严谨一些。那就是说，你说我是多少茶，是吧？我是温度是多少？我是什么水质，是吧？那么我的用水量每次冲一泡，我的这个每一泡的这个茶。水量是多少？哎，那么这个情况下，我来去谈它几泡几泡，或许还有点意义，对吧？这些前提都不谈，就说我这个茶也好，我能经过八泡九泡，啊，那个茶不行，两泡三泡就不行了。这个我觉得就不是一个很严谨的概念啊，所以我对这个泡不太在意。所以说，其实喝茶多了以后呢，你对你的这套茶具呀，和对你喜欢的这种水质呀和温度呀。经常自己这么自己来做的，实际上我们就已经大概就是说，通过这个加的这个茶，通过加的这个水和温度啊，通过我们这个用的这个水的这个量啊，以及我们每次冲泡出来的这个茶汤的这个颜色，我们就能够知道啊，这个茶还能不能继续喝下去，是该不该换茶，是吧？刻意的几泡不几泡，我们那个意义不是太大啊。所以说这个贵州毛峰呢。这个茶呢，如果是新手喝起来了，有点感觉到不像那个龙井啊、金骏眉啊这些，口感呢都是有一种很大红袍是吧？蒸山小种，有点茶的这个比较香、干香、甘醇的一些味道啊。这个茶我觉得就和那个古树茶呀、那种老普洱呀、就那种比较那种。原生态啊，就是说发点涩啊，略带点苦啊，这个肯定有。但它的美妙之处就在于说，你这个茶品着品着，我成长，喉咙里面产生的这个回甘的这种感觉啊，这个是非常美妙的。那么也就代表这种茶，相对来说氨基酸的含量它会比较多啊，而且喝惯了以后呢。你也就对这种茶产生一定的这个依赖性和喜好和偏爱啊，所以说呢，每个人和每个人都不一样。因为我这儿来的朋友比较多，所以说有的时候呢，我这儿放的各种茶叶呢也比较多啊。所以说这个贵州毛这儿呢也是其中一种，因为每次来的人不同，他们各自的喜好不一样，所以说我不能拿我的口味来要求大家一定都要怎么样，对吧？所以说大家来选啊，喜欢喝什么呢，那就喝什么，或者大家想来。尝尝新鲜啊，哪种茶没喝过啊，那么想比划试一试，那也可以啊，是吧？所以说上一期我们有一个我们山西交城一带的这个胡爷山啊原茶啊讲过，那么这个茶知道的人就不是很多啊，但是也蛮有意思的。所以说这个喝茶吧，我觉得也是一个心境和一个心态啊，也是一种会和玩味，人生百态嘛啊，也就是在茶道里边呢，也都能够体现出来啊。我不是茶叶的专业人士啊，只是业余喜欢喝茶，所以说我这个讲茶呢不专业啊，只是从这个自己的这个体会和感觉上呢，来说一下啊。所以说本期呢，就是我大言不惭的啊，谈谈我个人对这个贵州毛峰茶的一点的这个感受。啊，对与不对呢？我就算自言自语啊，大家也别跟我较真儿，更别跟我抬杠，好不好？